甲骨释文第11节，这个世意思是绕也、回归也、世家、世人拢戆戆世的世。甲骨释文第4节有介绍过，水塘考一个，这个世是形声字吗？毋是哦。甲骨文安尼写，是回归转去收的切实，所以是将走字边的触，将世的本意是收哦。这字也可读高半步毋走。为何讲到世呢？为着要照用走字边。汝的甲骨文写倒边、写正边拢会使。顶一集讲的事，下面的手有写向倒边的，也有写向正边的，拢会使。所以亲像世的走字边，也会使安尼写。现代字写做安尼，形状亲像人呢读音呢，或者是奈，意思是人行路踅来踅去。本意乃是安尼，乃被照用作词字翻译，乃是。这集主要要介绍这字读音下，将乃将对伫后壁的对，所以这字的意思，尻川后有人在推动，并且甲转势。扩大解说就是太阳运转也。照用庄子这句，夜半有六只父子而走。这四川3000堆出土的太阳轮有水无？每一个角度72度，高科技的产品。刷来，莫伤精雅哈。下早、下昼、下晡、下昏、下暗、下昏、下暗习惯加片音的读法。下早啊习惯加一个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五芒记事法，自夏朝传落来。甲骨释文有完整的说明，我会放伫说明栏。五芒的第一芒，用台语学汉字第40集有介绍过，读音就是这字在。第二芒斗，你读小学学写字的时，捌袂记写这话无？这字斗，将手、将足、将日、将底，底就是上下面这画，意思是手举着直立的竹篙咧测日影，日影拄好投射伫竹篙的正底下。斗的下底这画，以后就知影通写啊。第三芒晡，淮南子天文训，日至于敝国是为晡时。甲骨释文补充，敝国位伫西方昆仑山骹的一个山谷，也就是日头落山的所在。玉片直接讲就是日落申时。第四芒昏，注音就是好恩昏，的注音先有一个片音声母，再加韵母 a。罗马拼音就先去掉片音 a， 再补上藏毋着所在的片音。我是安尼的使用法，互大家参考。转来讲这字昏，将底将日，太阳伫地平线之下，日头下山夜。第五芒暗，将日将炎，日被淹没了。黑暗就是暗暝，就是晚上。下昏是日头已经落山。来看这几个词：黄昏、黄帝、千字文头4字，天地现黄。这字烟若查字典，就会看到说文解字的解说：烟鸟黄色。这4个黄什么意思？黄昏2字是共字连词，昏是日头已经落山，什么色？现色。现是昏暗、乌暗色，现黄也是共字连词。
即个雁是出征的鸟仔，也就是铺天盖地在飞的虎鸟。铺天盖地的时，看起来就是玄黑色，生了真缘投。若写即个雁刚好。用台语学汉语第37集介绍帝王谥号，有解说过黄帝，请自行参考其中的说明。现主时记的这4个黄，其实拢是共意思，混含之意，有道理无？为何出征的虎鸟是现乌色？乌为何写起来和鸟相像？乌只日日观鸟，什么是日日观鸟？这就是日日观鸟。不管这台飞行机是什么色，日日观字看起来拢是乌色。一年365天，逐工拢爱做工课，袂使安尼违反劳基法。咱写当义文化的即字工，逐日就是逐工，就是中文的每天。什么是工？为北斗七星来的。北斗七星连起来，就亲像一个斗，就是亲像一个缺水的浮叶，一个长边的浮叶，叶边就是工。文读音读做公。东夷文化算是讨海文化，讨海人看北斗七星的工，指向倒一个方位来判断时间地点。安尼的习惯，讲闽南语的，搁咧讲一年365天，有文化的讲法，无违反劳基法的写法。北斗七星，每一粒星，古早人拢有甲号名：天枢、天璇、天机、天权、玉衡、开阳、瑶光。做囡仔时看布袋戏背。学汉语敢是3冬5冬的代志，毋是即个冬天的冬。一冬就是一年，3冬5冬拄着好年冬，安尼写。什么时阵？台语搁一种讲法，伫当时，安尼写有理无？也是照教育部教的。什么时候？伫当时，写做地当时。当下煞毋知影迄当时因要如何解说。6月冬，一年上热的时阵，当然毋是冬天的冬，火字边的即个冬，火为末。这3个词，台语安怎讲？朋友约我去食暗顿，我车开真紧，但是开毋着路，煞慢到。阮真欢喜，开讲甲真晏，7晏8晏的晏。即字的韵切音是无晚切读晚，因为中文无落音，母语的直观音落音消失，读晚。即类的字真济，中文一个音晚，台语有3个音暗、慢、晏。现代中文的即字伫甲骨文有2种写法。第一种安尼写，是形容一位被掠到的女奴，头被蠓仔套着，这个蠓仔甲头含着利益。即个含其实有2种写法。下面若将大口读音含，包含的含；下面若将小口读音含，甘糖仔的甘。即字的读音并网含切读慢，慢到发3倍的慢，意思迟也、慢也、慢先头、慢面的慢。即字阁有另一个解说，蠓仔咬着会蚶。即种假字边的用意，另日仔来详细解说。先讲即字的第2个读音，并蚶、蚶、切读音暗。
意思暗夜。这句的第一种写法，两个读音慢暗；第二种甲骨文的写法，是画一个主宫内面有一个太医，外面伸入两只手，并且边开出口处，意思是形容查某人痛苦地生囡仔。古早生囝是甲死神伫编手腕的，亡是正敬音，所以这句并亡变切读音免，是分娩的本义，是勉强的本义。道德经的这句大器晚成，台语安怎读？第一字咱有学过，读大就是大小的大，读大大人的大，重要的意思。看上下文倒一个意思较下，就读倒一个音。中文就较简单啊，反正拢读大就转过去啊。这四字若伫20年前，我就读大器晚成。安尼读啥物意思？用台语发音的中文啦。即马有人伫流行用台语发音的中文伫读古文，一寡省事派的弟子听到就后放放乱学了。即种中文读做台语的功力，讲实在，毋是我臭屁。20几年前，我第一届看到《金刚经》，无人教过，我就直接用台语读啊。每工读一遍，回向阮阿爸。用文字的白话音来读，是毋是才有台语的气口？啊无直接读中文就好啊呢？何必呢？但是白话音的文献少有记录啊，怎办？看甲骨先生的甲骨释文咯。大器晚成，安尼读应该袂通啦吼。当然毋是暗时啊才完成，嗰两个音慢晚意思相像，应该拢会使。若是搁来比对张老师提供的其他两个版本，读慢是毋是较适当？若读做免，意思就差真济啊咯。虽然古文写做免成，但是应该是讲慢的本义。转来讲五忙，这个转该如何写呢？你有这个困扰无？第一种情形，车轮360度一直转，转是文音，白音就读转。第二种情形，物件袂记摕，驶翻头转去厝诶。这个转字形的意思是手定着3条缰绳，通好控制马车的方向。这两字转，一字是一直转一直转，一字是有控制性的，转转去摕物件。这个转是转向的意思，也是有控制性的哦，毋是360度一直转哦。所以转转两字伫遮是共义连词。安尼简单的说明如何转势，是毋是已经较清楚爱如何发挥啊？正式细转来讲这集的重点，五忙甲骨先生的开破有精彩无？这个下太阳运转也，太阳转势，自夏朝流传到今的文化，下早啊，下昼，下晡，下昏，下暗，值得阁流传3000年的文化。这公共电视台推广台语的专家，带领台语传播的重要管道，写暗新闻啦。3000年前的会晓讲黑暗，3000年后的专家是会写暗。台湾人的小朋友，当在慢慢仔被写扰当中，安尼咱这个节目需要订阅、按赞加分享无？